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极乐世界网，我是朱佳明。今天呢，是我们新思维极乐自学教程第4季的第3节课，那么是技巧课。那么在这堂课里呢，我要给大家讲一个击弦技巧是如何在我们弹唱当中来运用的。那么我为大家选了一首歌这首歌呢是陶喆的《寂寞的季节》首先我先给大家弹一遍这首歌风吹落最后一片叶，我的心也飘着雪，爱只能往回忆堆叠，我给下个季节。忽然间树上冒花蕊，我怎么都会没有感觉，整条街都是恋爱的人，我独自走在暖风的夜，多想要向过去告别，当季节不停更迭，却还是少一点坚决，在这寂寞的季节，在这寂寞的季节。好，那这就是寂寞的季节那我只弹了一段那么这首歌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了，我左手在和声里面呢，我运用了一个小技巧，那就是我们击弦的技巧。那么击弦的技巧呢，在我们前几课的上几季的课程当中呢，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那么就是用我们手指的力量来敲击指板来敲击我们的琴弦，然后来发出的这个声音，那这就叫击弦技巧。那么具体在和声里面是怎么来运用的呢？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这首歌那么这首歌是 C 调。那么这首歌呢，它击弦技巧呢只用在一个和声里面，那么就是 C 和声那我们用中指来敲击我们的4弦第2品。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极乐世界网，我是朱佳明。今天呢，是我们新思维极乐自学教程第4季的第3节课，那么是技巧课。那么在这堂课里呢，我要给大家讲一个击弦技巧是如何在我们弹唱当中来运用的。那么我为大家选了一首歌这首歌呢是陶喆的《寂寞的季节》首先我先给大家弹一遍这首歌吹落最后一片叶，我的心也飘着雪，爱只能往回忆堆叠，我给下个季节。忽然间树上冒花蕊，我怎么都会没有感觉，整条街都是恋爱的人，我独自走在暖风的夜，多想要向过去告别，当季节不停更迭，却还是少一点坚决，在这寂寞的季节。
着寂寞的季节。好，那这就是寂寞的季节啊。那我只弹了一段啊。那么这首歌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了，我左手在和声里面呢，我运用了一个小技巧，那就是我们击弦的技巧。那么击弦的技巧呢，在我们前几课的上几季的课程当中呢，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那么就是用我们手指的力量来敲击指板来敲击我们的琴弦，然后来发出的这个声音，那这就叫击弦技巧。那么具体在和声里面是怎么来运用的呢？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这首歌那么这首歌是 C 调。那么这首歌呢，它击弦技巧呢只用在一个和声里面，那么就是 C 和声啊。那我们用中指来敲击我们的四弦第二品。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吉他世界网，我是朱佳明。今天呢，是我们新思维吉他自学教程第4季的第3节课，那么是技巧课。那么在这堂课里呢，我要给大家讲一个击弦技巧是如何在我们弹唱当中来运用的。那么我为大家选了一首歌那么这首歌呢是陶喆的《寂寞的季节》首先我先给大家弹一遍这首歌最后一片叶，我的心也飘着雪，爱只能往回忆堆叠，我给下个季节。忽然间树上冒花蕊，我怎么都会没有感觉，整条街都是恋爱的人，我独自走在暖风的夜，多想要向过去告别，当季节不停更迭，我却还是少一点坚决，在这寂寞的季节，在这寂寞的季节。好，那这就是寂寞的季节那我只弹了一段那么这首歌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了，我左手在和声里面呢，我运用了一个小技巧，那就是我们击弦的技巧。那么击弦的技巧呢，在我们前几课的上几季的课程当中呢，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那么就是用我们手指的力量来敲击指板来敲击我们的琴弦，然后来发出的这个声音，那这就叫击弦技巧。那么具体在和声里面是怎么来运用的呢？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这首歌那么这首歌是 C 调。那么这首歌呢，它击弦技巧呢只用在一个和声里面，那么就是 C 和声那我们用中指来敲击我们的四弦第二品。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吉他世界网，我是朱佳明。今天呢，是我们新思维吉他自学教程第4季的第3节课，那么是技巧课。那么在这堂课里呢，我要给大家讲一个击弦技巧是如何在我们弹唱当中来运用的。那么我为大家选了一首歌那么这首歌呢是陶喆的《寂寞的季节》首先我先给大家弹一遍这首歌
少冒花蕊，我怎么都会没有感觉。整条街都是恋爱的人，我独自走在暖风的夜。多想要向过去告别，当季节不停更迭，我却还是少一点坚决。在这寂寞的季节，在这寂寞的季节。好，那这就是寂寞的季节啊。那我只弹了一段啊。那么这首歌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了，我左手在和声里面呢，我运用了一个小技巧，那就是我们击弦的技巧。那么击弦的技巧呢，在我们前几课的上几季的课程当中呢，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那么就是用我们手指的力量来敲击指板来敲击我们的琴弦，然后来发出的这个声音，那这就叫击弦技巧。那么具体在和声里面是怎么来运用的呢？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这首歌那么这首歌是 C 调。那么这首歌呢，它击弦技巧呢只用在一个和声里面，那么就是 C 和声那我们用中指来敲击我们的四弦第二品。